大家好，秋冬季节天气干燥，我们要多喝苹果柠檬橘子茶，来上一杯润喉润肺，酸酸甜甜的超好喝。首先我们往一个大一点的碗中放入一个苹果和橘子，再放入一个柠檬，适量红枣，倒入少许清水，使水果表面沾上一层清水，再倒入适量食盐。现在的水果表面都有不少蜡或者农药残留，所以我们要用食盐反复搓洗表面，把不干净的东西清洗掉。搓洗后再倒入清水多清洗几遍，这样我们的水果才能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后，我们把苹果放到案板上，把它对半切开，再切成厚片，最后再切成小块。切成小块后，这个时候就可以看到苹果的籽心，籽心的口感不好，我们把它切去不要。全部切好之后，把它放到一个干净的砂锅中，洗干净的柠檬对半切开，只要半个就可以，把它切片，再切成小块，切好后把它放到砂锅中。再把橘子切片，切片后再切成小块，全部切好后把它和苹果放到一起。清洗干净的红枣，把它切成小块，全部切好之后把它放到砂锅中。全部切好后，把它放到燃气灶上，倒入适量黄河水，放入适量冰糖，再开大火把它煮开。煮开后再转小火煮20分钟。时间到，掀开锅盖，这个时候我们的苹果柠檬橘子茶就做好了。天冷了来上一杯真不错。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起来试一试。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